Hello, Travel Maker， 今天去哪儿？我们今天来到小岛天光，在宜兰的田中间。这个民宿还蛮特别，它就是旁边都是田，然后如果他们有种东西的话，旁边都是一种水的感觉，所以这个民宿就会有一种小岛的感觉。然后它这边就可以看到外面的风景，采光还不错，就是冲着这个点选的。那现在就跟我们去开箱饭店吧 ，Go Go！那现在来开箱我的房间，我们住在天光二号，在二楼。噔噔，采光超好的，还有两面窗户，而且还可以打开走出去。然后进门这边就是可以挂衣服的地方，刚好挂了我们两件外套。然后它还有一个造型很特殊的沙发，有点像那个 MN 的感觉。然后它有附一个小毯子，就是还蛮铺起来还蛮舒服的。然后这边有一个小茶几，而且我们住的这个房间呢，必须推的其中一个点是我们在这边就可以直接看到日出。我建议大家可以爬起来看一下，因为真的蛮美的。然后但是因为我们这一次没有想太多，想说天气应该不好吧，然后就没有带脚架，不然入梭时一定超美的。大家如果有入梭时的话，可以分享给我们看。然后这边有一个电视，但它这台电视就没有 YouTube 什么的功能，所以它就是一般的电视。大家如果想要看 YouTube 转接，可能自己要记得带那种转接线什么的。然后它这边也是一个很大的窗户，落地窗，那这边就是可以打开出去的。不过阳台打开就要小心，因为外面蚊虫其实蛮多的。一大清早的时候，我根本就是在外面喂蚊子，可是为了拍那个美景，我就只好牺牲我的肉肉给他们吃了。然后他这边有种那个落羽松，老板很用心啊，他就春夏秋冬都有植物可以欣赏，这样。嗯，还不错。对，然后这边还有一个小步道啊，给小朋友玩的溜滑梯。我看他有的房型好像也是给小朋友住还不错的，这样大家可以上网看一下房型。这个门呢，我不知道是不是早上有点雾气太重还是怎样，我早上这个门这样子关到底之后我开不了。因为他这边其实没有一个把手可以让你推，然后我早上就在那边这样，现在又有一点了，就是会气功，就是要这样子。希望他不要觉得我摸脏了他的窗户，但是就是这样子才进得去。所以关的时候要留下一点空气。对，你留一个小缝缝，这样也比较好打开。OK。但是就是要注意蚊虫会飞进来，这样。这个床我觉得有点小。有点小吗？因为以我个人180身高。哦，你是说有点短？对对对对。因为我想说，侧面的空间还蛮足够的。对啊，因为我脚都会睡的时候都会在外面。以我158的身高，这床是没问题的。哦。然后它两个床旁边都有插座，不过那边可能要怎么放你要插的东西，我有点不确定。因为它这个床头柜虽然有一个厚度，但是不是床头柜啊，床板有一个厚度，但是不足以平放你的手机啦。所以那个角度要怎么充电，大家就自己想一下。然后这边这个茶几充电就很方便。然后它整个房间的开关都在这里吧，对不对？对，大部分都在这里。那介绍一下我们的浴室，它这个浴室的空间其实我觉得还算大，然后它也是做干湿分离的。我们这个房型是有浴缸的，然后你可以在外面淋浴，然后再进去洗。那因为我们这一间老板有说是算在民宿的前面一点的地方，那个热水过来的可能没有这么快，所以建议大家洗澡的时候可以先把水开着，等它热的时候再过来洗。对对对。但是我昨天用觉得还好，没有到等很久。然后我原本以为说热水比较慢过来，它附带的作用是会忽冷忽热，但是其实它不会，它只是你等它一下，它热水来了就很稳定这样。我自己个人使用上有一个小小的困扰啊，不知道是我手太短还是怎么样。怎么了？就是呢，我如果昨天晚上我要拿卫生纸，我觉得有点远，然后呢，因为我要撕啊，
哦，这样就会撕很长，就是平常要你练瑜伽的概念了。然后这边就是洗手台，它的洗手台就还蛮简单的啦，它就是附简单的牙刷、牙膏，然后还有一个小电扇。我觉得可能是这边没有那么通风嘛，怕浴室不会这么快干，所以还有附一个循环扇。然后这是它的吹风机，超大只的，还蛮好吹的，风还蛮强。那浴室就大概是这样。然后我还想要介绍一下它的那个房间的设计哦，那个灯，它这整个建筑就是用那个清水膜去做的，然后搭配很多木头的东西，包含我们的灯啊、房门，然后甚至是这些东西，它都是搭配那个木头的颜色这样。然后还有一个要说的是，那个它有附一台电扇跟一台除湿机，那我觉得开冷气的时候搭配那个电扇，房间就会凉得很快，甚至还会冷。所以大家如果夏天来住的话，记得就是电扇要打开。它可能角度上有设计过了。然后重点是这一台除湿机，我一来的时候一直想说房间为什么有一个奇怪的声音，什么滴滴滴还是什么之类，还蛮大声的。然后经过我们各种研究倾听之后，发现是这一台那个除湿机，我不知道它为什么会有那个声音，应该它里面那个滚轮有点生锈，就很滴滴滴滴，然后但它不是一直持续性的，它也没有一个规律，就是隔一段时间就会滴滴这样，所以你如果怕吵，你把它关掉就没事了。那这边可能是因为潮湿，所以它会一直是开着的状态，但以我们住宿来讲就还好，一个晚上不开也没关系，就是它稍微有点吵，关掉就好了。那我们房间就大概介绍到这边啦，再给大家环绕看一下。是不大了，但是不大，但是很简约。早安，我们这是小岛天宫。终于知道这个什么叫小岛天宫了。除了旁边都是田，这里像一个小岛之外，这里在房间还可以看日出，哎，真的超美的。然后那个田里面都会倒映着天空跟那个日出，真的就超级美，然后很安静。不过在田中间就是会有比较多的小虫，大家如果早上出来要拍日出的话，可能要喷一下防蚊液。那我们就晚一点去吃早餐。其实我们本来是9:30的早餐场次，但是因为我被吵醒了，等一下就去旁边逛逛好了，拍拍照真的很美。这是民宿的外观，觉得这边出来有一种日本感哎。如果那里是富士山就好了。那我们现在就绕着民宿稍微走一走，它旁边都是用那个树丛围起来，然后里面的庭院还有落羽松，这棵就是，可惜它还没红。然后整栋是清水膜的建筑，从里面看我觉得更明显。这边其实是民宿的正门，但是你从旁边也可以进去。我们昨天是先在那边停好车，然后再走过来。其实它的腹地还蛮大的，院子里面还有荡秋千，停车场在那边，然后这边还有脚踏车可以借。在田中间骑脚踏车还蛮不错，蛮惬意的感觉。可能真的太早了，大家都还没起来。可以看到这边有点蚊香，因为毕竟是在田中间，可能真的蛮多蚊虫，超美的。好了，小小逛一圈，先回去，等一下准备吃早餐。早安，雀可终于起床了。不起床很久。我刚刚6点多被他吵醒，就自己出去逛了一圈，然后发现民宿老板其实6点就开始准备早餐了。那我们现在就去看看他准备了什么精致的早餐，走吧 ，Go Go！
你找吧。啊？又到了我们住宿心得分享时间，那我们先请 Jack 来说说他的感想。我一开始进来这边啊，就是停车场的部分会让我有点疑惑，但是就稍微找了一下也还 OK 啦。对，那他这边比较，我觉得比较有一些缺点的地方，就是他停完车之后，他那边是一个小碎石的路，所以今天如果是拖行李箱的话，就会有点难拉，那可能就要走外面的马路这样子再拖进来，那这一块就会比较不方便一点。对，那再来就是入住的时候，可能就是屋主算是蛮热心的，对，但是他会先叫你加 LINE， 然后会让你教导一些就是这边要注意的事项，对，但是他基本上就是只教我一个人，所以变成我还再叫一下 BB 这样子，对，当然可以一起去听啊，但是可能就会很挤这样子。其实我到现在都还不知道大门的密码。对，他有赖我们，然后告诉我们所有的注意事项，我看也是蛮多的，因为要维护一个民宿也蛮不容易的，所以就是蛮多小的注意事项，那也是希望大家可以发挥公德心这样子。譬如说什么你印象深刻要注意的是什么？比如说几点之后不能怎么样啊，就是比如说太吵杂啊，他好像说十点之后就是大家音量要注意，拿完东西要归还、啊、楼下的东西，对，就是会有一些小细节，但也还好，就是大家有公德心的人基本上都知道了。嗯，对，因为维护，反正就维护一个民宿，我就是觉得蛮不容易的。我觉得一定是有经历过一些什么，所以才会出现一些这些条款，就是这些条款，就是你需要注意，但是不会像到我们上次住那个我知道，他这个民宿是。不知道是该说管家还是他是老板本人，反正他会亲自告诉你一些东西。那我们上次住的那个，可能因为疫情的关系，他就是完全都是房间贴满了各种标语，各种这样子直接跟我讲的，我觉得还蛮亲切的。那个会有一点压力，对，那个就是到处都是字条的话，我就会觉得其他整个我觉得整体住宿的感觉是还蛮不错的。那 Baby 你觉得嘞？我觉得我先分享早餐的部分好了，就是像我说我可能早上六点就醒来了，在这附近逛一逛的时候就发现老板很早就在下面准备早餐了。我是九点半的场次嘛，然后去的时候一开始会想说好像只有烤吐司，其实没有，它就是吐司让你自己烤，然后前面饮料让你自己倒，但是它在后面是有在煮菜的。但我发现它不知道是不是算素食也有肉，那个是素肉吗？我不太确定，我觉得它吃起来跟一般的肉不太一样，但它有小鱼干啊什么什么，还不错啦，配粥的话还蛮好吃的，就是老板很用心的准备这样子。但是我觉得他是不是一个人就会觉得很忙啊？对，我发现我们进来这间民宿，我们从头到尾只有遇到他一个工作人员，他就是又要打扫，然后又要带我们看房间、认识房间，然后认识这边的一些规则，然后他还要去煮早餐、收东西、他超忙的耶。刚说刚进来的时候还要等一下他，因为他去倒垃圾，就没有人。他很忙，而且因为如果入住的客人组数偏多的话，他不是统一这样子讲哦，他是很细心的要一组一组带你，对，他不会说每个房间派一个人出来，不会，他就是一组一组跟你讲完这样。然后再来整个住宿的话，我觉得他这个房间的风格是我还蛮喜欢的，就是很清爽干净，然后特别就是这个采光很好的部分，就是早上被阳光亮醒的感觉实在是太好了，只要不是被呼声吵醒就超赞。是谁啊隔壁的。然后他说十点之后音量要放小嘛，那其实是我们刚进来的时候还有别组客人一起入住，你就会发现他的隔音其实不算是太好，所以就必须要靠大家自己去注意音量才不会吵到别人，然后包含上下楼也是。不过我觉得就是跟我们一起入住的房客可能也都还不错，所以我们并没有听到吵杂的声音，就是除了刚入房的时候大家可能搬东西啊会讲话，那是正常的这样子。那总体来说的话我觉得还不错啦，
你如果想要找一个地方好好放松看看风景的话，我觉得选这个小岛天光还不错，因为你真的就是早上起来就可以很悠闲的看到外面的那个日出升起来啊什么的，就算什么都不做在这里也很不错，就是一个很悠闲的感觉。然后它外面还有附脚踏车，天气好的话你就可以自己在这边骑一骑，其实风景还蛮漂亮，然后往那边还有那个台铁会开过去。如果是铁道迷的话，你可以跟他借脚踏车往那个方向骑过去，你就可以看到那个台铁这样开过去，还不错。那它整体房价也不算是太贵，可能也是因为我们是平日吧，大概3100左右，那就给大家参考一下。那今天心得分享就到这里啦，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欢迎订阅、按赞、分享、开启小铃铛。那我们下次见啦，拜拜。